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15号报道，美国电力公司联合爱迪生公司的初步调查显示，继电保护系统故障是引发13号纽约大面积停电的原因。据报道，美国电力公司联合爱迪生公司在声明中说，该公司对继电保护设备的数据分析和测试正在继续，并将更加深入地了解相关系统未按设计运行的原因。同一天，联合爱迪生公司发言人麦克·科伦德宁在纽约当地的一档节目中警告说，随着气温的升高，热浪的到来，纽约可能会再次停电。他还说，如果纽约再次发生停电，停电可能会持续更长时间。纽约市曼哈顿地区13号晚突发大面积停电，数万居民、商户和部分交通设施受到影响。以夜景著称的时报广场，大多数 LED 大屏幕断电，周边百老汇的大部分歌剧院暂停演出，帝国大厦等标志性建筑一片黑暗。位于洛克菲勒中心的某些电视台不得不使用发电机临时供电。停电还导致部分路段交通信号灯失灵，部分地铁线路停运。纽约州州长科莫表示，停电是无法接受的，他已经要求相关部门彻查事故发生原因，防止此类事件再次发生。